徐坤的偶像练习生，中的呼声是最高的，一直在榜首之位。他毕业于深圳市南山第二实验学校，去美国读高中，不过读了大概只有一年。15年，蔡徐坤参与《星动亚洲》，并且成功进入了全国前15强。从站在偶像练习生舞台上的第一天开始，蔡徐坤就凸显出自己的综合实力，深受粉丝的喜爱。范丞丞毕业于北京的一所贵族学校读书。07年，范丞丞随范冰冰出席柏林国际电影节活动时，首度在媒体曝光。范丞丞在15岁的时候就已经悄悄赴美留学了，而在美国读完书以后，范丞丞又赴韩国当练习生，其实这就是为进入演艺圈打基础了。回国就参加了偶像练习生，1米9的个子，高高的鼻梁，大大的眼睛，加上韩磊十足的外貌，应该说基础不错。陈立农是南强工商的学生，陈立呢在综艺节目偶像练习生爆红，天真无害的模样被粉丝锋利戳亮脸。其实他是黑人陈建州公司旗下的艺人，也就是传奇星娱乐公司。陈建州也有在微博疯狂为他打 call， 陈立呢却凭借一首女孩成功的拿到了 A 级。舞台上他温暖的嗓音，可爱的外表，真的太圈粉了。海归工科硕士，92年的靠谱老干部，月月给人的第一印象就是一个可以让人相信依靠的大哥，很戳我萌点的小虎牙吧。虽然突出的小虎牙会影响整集度，可是当月月抿嘴笑时，小虎牙会从嘴唇下凸出来，